都说娱乐圈里没有真正的爱情，而且也的确有太多艺人在用自己的经历佐证着这条铁律。不过李承铉和戚薇这对恩爱夫妻的出现确实将这条铁律生生击碎了。这里是呱唧娱乐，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戚薇和李承铉的爱情吧。从2014年开始，不知不觉戚薇和李承铉已经结婚八年了。夫妻俩不仅没有因为结婚时间变长而趋于平淡，反而愈发变成了教科书式的恋爱范本。俗话说，女人结婚其实就是一次豪赌，现在看来，戚薇确实是人生赢家。她和李承铉公布恋情的时候正处于事业上升期，但依旧选择和李承铉组建了家庭。而在结婚的第二年，女儿阿绮就出生了。令人惊喜的是，前段时间李承铉更是亲自发文宣布戚薇怀上二胎，一时间网络上全是对夫妻俩的祝福。事实上，别看戚薇现在和李承铉如此幸福，其实1984年出生的她小时候过得并不好。戚薇是出生在单亲家庭，从小就身体不好的她两三岁的时候甚至被医生下过病危通知书，而她的妈妈就是在这样一次次的惊吓中将女儿磕磕绊绊地照顾长大。也正是因为此，懂事的戚薇从小就比别人更加努力。2006年她参加我行我秀节目时，凭着含情脉脉的嗓音获得第三名，从此踏入娱乐圈。经过公司包装，她与袁成杰组成歌唱组合，并发行单曲《外滩18号》，传唱度极高的同时，她也开始成名。在歌坛上小试牛刀后，戚薇开始接拍电视剧和广告，逐渐成名至今。与他同年出生的李承铉先是在韩国加入偶像练习生的行列，之后又在2006年来到内地发展。而两个人相的时是在2012年合作拍摄了《世界上的另一个我》。当时李承铉的中文不好，人又因为腼腆话很少，戚薇的性格则较为豪放，爱笑也喜欢生气，情绪变化无常。但尽管性格相差如此之大，李承铉还是喜欢上了美丽的戚薇，而戚薇当然也喜欢上了帅气的李承铉。隔年年初，两个人因为合拍《容易我们我们》，很快就传出恋爱消息。李承铉还在一档综艺节目中大胆比出与戚薇相识的手势，一度让网友怀疑他是在向戚薇示爱。又是一年过去，在巴西举办的世界杯上，两个人拥抱热吻的身影被媒体拍到，随后也对外正式承认恋情。等到恋情逐渐成熟，李承铉为戚薇准备了一个求婚仪式。当天，戚薇随着剧组人员去工作，李承铉忽然出现在他面前，接着就将他引到沙滩上，并画出一个大大的爱心，然后跪在地上找出提前买好的戒指。在众多亲友的见证下，他向戚薇告了白，此后两人顺利步入婚姻的殿堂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当女儿阿绮出生之后，按照一般人的想法，肯定是妈妈负责新生儿的养育，爸爸负责赚钱养家。但随着孩子一天天长大，李承铉和戚薇却做出了一个惊人的决定，那就是李承铉在家带娃，让戚薇去打拼事业。起初，这样的女主外男主内的模式让身边的亲朋好友都不太理解，甚至还有人不断地去提醒李承铉，你是个男人，你不应该躲在老婆的翅膀下让女人去养你。而李承铉对此的解释是，男人的事业线比女人的长，对于演员来说，女艺人的花期本来就很短，如果戚薇为了女儿几年不外出工作，那娱乐圈很快就会忘记她是谁了。所以再三权衡下，李承铉选择成为全职爸爸。其实李承铉还曾说过一句话，让人都十分感动，他说，我老婆是为了生阿绮，然后把她最黄金的时间付出掉了，也就是最精髓的时间，所以她现在可以去追求她的梦想，我倒是什么时候都来得及。都说戚薇是嫁给了爱情，这话是一点都没有错的。李承铉对戚薇真的是宠到没有话说，不仅在家里不敢和老婆斗嘴，在外面也是各种小心呵护。小阿绮公开以前，网友关注的是戚薇和李承铉的甜蜜爱情，小阿绮公开以后，网友的关注点变成了三口之家的幸福生活。而李承铉在家当全职爸爸的日子，不是坚持了一两天，也不是一两个月，截止到先前参加综艺为止，足足坚持了整整七年。如今戚薇的事业发展越来越好，而李承铉似乎在渐渐被人遗忘，期间还仍旧夹杂着不少吃软饭的舆论。
但李承铉并没有在意外界这些负面评价，也没有因为自己被伤了自尊心就要求戚薇回家带娃，反而是在7年的时间里，不仅把女儿照顾得很好，也真正成为了戚薇坚强的后盾。在他的社交平台上分享的全是老婆孩子的日常。戚薇从剧组赶回来，他会每天早起给他准备好早饭，然后超有耐心地叫他起床，也会在戚薇忙着赶通告来不及化妆的时候，承担起老婆专属化妆师的职务。时至如今，备受疼爱的戚薇终于怀上了二胎，因为现在的孕期反应不是很大，所以她并没有休息，而是继续忙着直播事业，而且一播就播了8个多小时，状态十分健康。不过毕竟是一位孕妈，所以无论是工作人员还是老公李承铉都十分关心她的身体，播到差不多就开始催促她下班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直播中的戚薇在推荐孕服装时，身为孕妈的她还在线试穿，而这也是她官宣怀二胎后首次大大方方露出孕肚。身穿粉色宽松连衣裙全身出镜的她，单腿站立大摆各种姿势，虽然孕肚并不是很明显，但脸部肉眼可见的胖了一圈，韵味十足。好在戚薇完全没有身材焦虑，还直言孕妈的美是由内而外的，作为孕妈不能为了维持身材而刻意减肥。其实对于戚薇来说，大家爱的是她身上那种洒脱和专业能力，并非只是长相，所以她有这份实力说出不用刻意减肥这句话。那我们就祝福她多多注意身体健康，不要太拼，顺顺利利地生下第二个小宝宝。这里是呱唧娱乐，喜欢视频内容别忘记点赞关注，也期待你在评论区留言说出自己的看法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